嘿嘿，今天全是豆腐，下面是什么我就不知道了啊。都是豆腐啊，我喜欢，我先来。每次都是我先分析的，凭什么你先来？非要我给你来一下是吧？小胖哥，你是男孩子，你就让他先选吧。我是男孩子，他像女孩子吗？哎，让你。这坨黑黢黢的豆腐，一看就是烟熏的，我不喜欢。这坨炸豆腐，这炸的一点食欲都没有，我不要。这块白豆腐，这比较适合我，冰清玉洁的，我就要这个了。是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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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是什么？指定是鸡屁股啊！鸡屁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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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鸡屁股。你有没有点新鲜词啊？这豆腐跟鸡屁股有什么关系啊？有人鸡屁股，鸡屁股是好的。哇哦呀，还真是好的，我们家的豆腐乳。咱们家的豆腐乳啊，都是经过2个月以上的足实发酵，吃起来啊口感非常的细腻。市面上很多那种豆腐乳啊，回去都要放置一段时间。咱们家的豆腐乳啊，直接开盖就可以吃，非常方便。喜欢的朋友们啊，赶紧尝尝吧。这小嘴还挺意思。没嘞，你先来呗。真的吗？那我就喜欢吃香干，我要这个啦。鸡屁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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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鸡屁股。家我刚都帮你了。鸡屁股，鸭屁股。是好的，是好的，是好的。哇，是螺蛳粉。咦。今天难道都没有肉吗？肯定在这里。鸭屁股，鸡屁股，鹅屁股，鹅屁股，鸡屁股，鸭屁股，鸡屁股，鸭屁股，鹅屁股。鸭屁股，鸡屁股，鹅屁股。大轰炸！豆腐加鸡屁股，它也是肉。有人。原先我有生气。